被赶出家门的第一天，今天早上和表哥去虾塘抓了三斤多鳝鱼，拿到市场上面去卖了100零几块钱，特别的开心。中午表哥回家休息了，但是我不打算闲着，路过我们村张大爷家的时候，发现他家扔了很多废弃的龙虾网，我在这里面翻了一下，发现一些龙虾网还可以用，然后我就带上还能使用的龙虾网来到这条小河边。这条河里的龙虾和鳝鱼都比较多，这几天正好涨水，希望能够多抓一些，多抓一些的话就可以多赚一点钱，让爷爷消消气，然后就可以回家了。把网撑开后，在田里抓一些福寿螺，敲碎之后就可以当诱饵。现在把福寿螺敲碎之后放入网中，正当我准备下网的时候，发现线太短，扔下去之后就再也找不到了，所以去路边捡了一些线，把龙虾网捆一下。现在把龙虾网放到河里，然后把线捆在河岸边的小草上就可以了，接下来就交给时间，我相信努力一定会有收获。放手一搏吧，别顾虑太多，这就是男人该有的性格。把网安放在河里之后，时间还很早，所以我打算利用我的知识再去制作一个抓鳝鱼的渔具。放